所以来看南投县的消息，全台湾上界大的净山活动伫南投。南投仁爱乡清境农场，每一年差不多几10万人去游览、参观甲佚佗。去年4月份净山时，总共清偌济本数呢？2000地，真正好人讲去。今年有20多间，这个民商呢提供将近100间房间，互你食免钱、住免钱，要招差不多200个志工上山，要创什么？去扣本数，而且要搁办扣本数比赛，上大奖是万几块的。清境的大房馆，南投好山好水，沿路无下奥万代合欢山处处美景，真侪人爱来正住。住2暗，当地民宿加上餐点，6000块找袂起。若是想要住免费的，会使来这工作。今年净山活动准备找200位志工。为了减少再制造更多的垃圾，所以我们会要求这次的志工自己携带水壶，然后进山的器具。20间民宿提供将近100间正大拢免费，因为今年成果非常好。好多烟蒂啊！总共清出2000地本数，今年决定搁加码，管理来扣本数，除了正大免费，也搁会比赛上扣上多，上大奖有价值1万多块，清境的大美馆甲罗山的温泉馆。来这边沉淀心灵，然后又帮地球洗澡。对。扣本数换这免费的奖啊大，民众意愿悬，除了伫清境住2暗，也搁会使借这个机会来教育下一代，带走本数，留下美景。